把这个水倒一下。这个下了雨之后，这个水就淋在上面，然后就没有下去。这个是泡沫，咱这个做这个泡沫，过几年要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今天的话，我先下去那个田里面看一下这个，因为这几天要施肥，然后这水里那田里呢要放水，然后积水之后才能施肥哦。好，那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到了啊，就在这。哦，这块就是我们家的田了，这一片都是。老爸已经放水了，然后现在水挺多的。这几天要施肥了，然后要放水，有水才能施肥。那边还有7、8亩的这个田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镜头过来，过来。怎么了？有发现？啥？过来，过来。你看，看。哎呀，哎呀，是鸟哎！我去，我以为是老鼠哎，那个尾巴，我露在外围，我以为是老鼠哎，我去，哦，哇，哟，这是啥鸟啊？天哪，怎么夹在这里了？哇，快点给它放了吧，朋友们，那我们就给它放了哦。飞得好快哦！啊，飞走了，还好，因为这边老鼠太多了，就是因为老鼠而破坏掉的这个庄稼呢，就太多了，就是损失很严重。不管怎么说，都是一条生命，我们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还是给它放了。它毕竟都是有这个灵性的，而且还是保护动物。大家有认识这种鸟吗？这种鸟我还真不认识。有认识的朋友欢迎下方留言啊！咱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